西汉可能是中国历史上死得最不像亡国的王朝，没有敌军围攻长安，没有皇帝仓皇出逃，也没有外族骑兵烧毁宗庙。公元9年，长安照常开门，官员照常上班，郡县、军队、印章和诏书都在正常运行。唯一发生变化的是皇帝从姓刘变成了姓王，国号从汉改成了辛。王莽没有攻破一座城，也没有在战场上击败汉军，他只是从大臣变成辅政，从辅政变成摄政，最后告诉天下，天命已经完成内部调动，请刘家把皇位交出来。一个统治了200多年的帝国，就这样被自己的最高管理人员接管了。但问题是，西汉真的只是亡于王莽篡位吗？如果王莽只是一个突然出现的野心家，为什么满朝文武没有能力阻止他呢？为什么刘氏宗室无人站出来接管朝政呢？为什么一个拥有庞大人口、完整郡县和强大军队的帝国，最后连一个能够正常执政的成年皇帝都找不出来呢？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读史官诸葛不亮。今天我们接诊一位特殊病人，患者姓汉，名西汉，出生于公元前202年前后，死亡于公元9年，病龄约210年。年轻时经历文景之治，壮年时击败匈奴，打通西域，征服南越，是当时东亚最强大的帝国。他的死亡证明写得很简单，王莽代汉。但一个健康的帝国不会因为换了一个摄政大臣就把皇位一起换掉。真正杀死西汉的不只是王莽，而是一个高度依赖皇帝的中央集权帝国，在连续失去成年皇帝以后迅速暴露出的制度空洞。那么现在开始验尸，我们先进行第一项检查，检查西汉的骨骼系统。结果显示，这个以小农家庭为基础的帝国骨架表面完整，内部却已经开始松动。西汉推翻秦朝以后，并没有拆掉郡县、户籍、赋税和徭役体系，只是把秦朝用得过猛的制度调低了档位。汉初的核心政策可以概括为4个字：让人喘气。国家减轻田租和徭役，鼓励流民回乡耕种。景帝时期，田租一度降低到30税1。但西汉真正依赖的并不只是一笔田租，而是一户户能够被登记、被征税、被征兵的自耕农家庭。农民有土地，就会留在户籍里，留在户籍里，国家才能找到他。可一旦农民失去土地，投靠豪强，成为佃户、宾客或者依附人口，国家面对的就不再是一个独立纳税人，而是一个被地方势力包裹起来的人。问题是，小农太容易破产了，疾病、灾荒、债务和婚丧都可能让一个家庭先卖粮，再卖牲畜，最后卖地。买走土地的往往是当地有现金、有关系、承受得起风险的豪强。于是西汉的第一处病灶出现了，国家骨架建立在独立小农身上，经济运行却不断把独立小农变成豪强的依附人口。帝国最需要的人正在被帝国自己的制度一点点消灭。骨骼已经松动，接下来进行第2项检查，检查西汉的肌肉系统。结果显示，汉武帝把国家练得异常强壮，这副肌肉的日常消耗也高得惊人。汉武帝接手的是一个经过文景之治、长期修养、国库充足的帝国，
他把这笔家底投入战争，对匈奴大规模用兵，控制河西走廊，经营西域，征服南越，并向朝鲜半岛和西南地区扩张。西汉由此完成了国家升级，但边疆不会因为地图涂上颜色就自动给长安交钱。打下一块土地需要驻军，驻军需要粮食，粮食需要运输，运输需要道路、牲畜和民夫。领土越大，维护成本越高。为了支撑战争，汉武帝推行盐铁官营，军书平准，统一铸币，并加强对商业和财产的征收。国家从一个主要依靠田租的政府，变成了经营盐铁、物流、货币和大宗商品的超级集团。这套政策让西汉获得了空前的动员能力，也留下了一副极其昂贵的国家机器。战争可以减少，边防不能撤销，远征可以停止，河西和北方驻军仍然需要粮食。汉武帝晚年已经意识到民力和财政难以承受，可此时西汉已经练成了一身停不下来的肌肉，继续扩张，身体吃不消；停止扩张，这身肌肉每天照样要吃饭。汉武帝解决了西汉如何成为强国的问题，却把如何低成本维持强国留给了后人。后面的皇帝没有汉武帝的能力，却继承了汉武帝的账单，肌肉越强，消耗越大。现在进行第3项检查，检查西汉的血液系统。结果发现，社会财富依然庞大，但国家税收追着普通农民跑，大量财富却逐渐躲进了豪强家里。西汉常被认为轻徭薄赋，但普通百姓承担的并不只有田租，还有人口税、徭役和兵役，其中部分税收还需要用货币缴纳。农民必须把粮食卖掉换钱，粮价下跌时就要卖出更多粮食，灾荒时没有收成，税期却不会推迟，没钱只能借债，还不上只能卖地。西汉税制最深的问题是，它特别容易找到户籍里的普通家庭，却不容易找到豪强控制下的财富。一个独立小农，姓名、年龄、土地都写在簿册里，跑不了，但是地方豪强却可以收纳宾客，隐匿人口，再通过官场关系降低负担。于是一个恶性循环形成了，农民承担赋税和徭役，破产以后卖地，豪强买地，把失地者变成佃户，越来越多土地和人口进入豪强网络，国家能直接控制的纳税户越来越少，国家收入不足，又只能继续向剩下的边户征收。越守规矩的人负担越重，越有能力隐藏财富的人反而越安全。西汉末年并不是社会没有钱，而是财富与国家税基开始分离，血液还在身体里，却越来越多地流进私人血管，中央能够抽到的部分越来越少。财富一旦进入豪强之家，土地就会进一步集中。下面进行第4项检查，检查西汉的代谢系统。结果显示，经济越繁荣，土地和人口反而越容易向少数人集中。土地兼并不能只解释成地主贪婪，它也是西汉经济繁荣的副产品。长期和平带来人口增长，人口增长提高土地需求，市场扩大使土地变成可以计算、抵押和买卖的资产。灾荒和债务则迫使脆弱家庭在最缺钱的时候卖掉土地。豪强能够在灾年买地，在丰年储粮，普通农民却承担不起一次收成失败。于是
经济越活跃，土地流动越频繁，土地越容易流动，越容易从缺乏现金的人手中转移到拥有现金的人手中。西汉政府并非没有意识到问题，汉武帝时期曾加强国家干预，后来官僚又批评盐铁官营与民争利。但真正的问题是，国家退出部分经济控制以后，并没有建立新的制度来保护失地农民，约束地方大族和向富裕阶层有效征税。最后的结果是国家和小农同时后退，地方豪强不断向前。西汉的繁荣没有平均分配，它让土地越来越值钱，也让穷人越来越保不住土地。它让社会财富增加，却让国家能够直接控制的社会不断缩小。经济问题还不足以让西汉立即灭亡，真正致命的病灶藏在权力中枢里。接下来进行第5项检查，检查西汉的神经系统。结果显示，帝国的所有政治命令越来越依赖皇帝本人发出，国家已经出现严重的单一中枢依赖。西汉建立以后，一直在防止皇帝以外的人掌握过多权力。汉初诸侯王拥有封国、官员和军队，经过吴楚七国之乱、推恩令和持续削藩，诸侯王的政治能力不断下降，丞相也逐渐被削弱。汉初丞相地位很高，能够代表官僚系统处理政务。到了汉武帝时期，皇帝越来越多地使用身边近臣和尚书参与决策，传统丞相的实际权力受到压缩。这套制度在强势皇帝手里非常有效，汉武帝可以绕过官僚体系，直接组织战争、财政和监察，任何大臣都难以形成独立政治中心。但危险也在这里，皇帝强，国家就强；皇帝年幼、软弱、生病或者无嗣，所有人立刻开始争夺皇帝身边的位置。外朝官僚有行政经验，却没有独立于皇帝的最高合法性。诸侯王虽然姓刘，却早已被削弱，也不被允许进入权力中心。西汉成功消除了所有能够挑战皇帝的力量，却没有建立一个在皇帝无法执政时仍能稳定运行的替代系统。皇帝成了帝国唯一的大脑，但问题是，人的大脑会生病，也可能还没长大。神经中枢一旦失灵，谁来维持国家呢？下面进行第6项检查，检查西汉的免疫系统。结果发现，西汉为了防止宗室和大臣夺权，把能够独立处理危机的人全部削弱，等真正发生危机时，反而无人可用。皇帝突然去世，继任者只有几岁，谁来辅政呢？让诸侯王来？不行。西汉防范诸侯王已经防了上百年。一个成年亲王带着封国势力进入长安，辅政辅着辅着，很可能就想自己当皇帝。让丞相来也不稳，丞相没有皇族身份，长期控制宫廷和军队，同样会被怀疑图谋不轨。最后剩下的人选就是皇太后的娘家。太后是幼帝最有权威的监护人，外戚与太后存在血缘关系，又不像刘氏亲王那样拥有直接继承皇位的资格，看起来既可靠又不那么危险。于是外戚成了幼帝时期最方便的临时管理团队。可问题是，临时团队一旦掌握人事、军队和宫廷，就不愿意按时下班。吕后时期有吕氏，汉昭帝时期有霍光，西汉末年又出现王氏。这说明外戚不是偶然闯入政治的病毒，
而是西汉权力结构反复生产出来的替代器官。西汉越成功地削弱诸侯和丞相，皇帝失能时能调用的力量就越少。等皇帝真的需要帮助时，环顾四周，可能只剩自己的舅舅站得最近。但是外戚只能暂时维持朝政，却无法解决皇位本身的问题。接下来进行第7项检查，检查西汉的继承系统。结果非常严重，西汉后期连续出现皇帝无嗣、旁支入继和幼主即位。汉成帝没有儿子，只能由侄子汉哀帝继位。汉哀帝同样无嗣，皇位又转到年幼的汉平帝手中。汉平帝早逝以后，王莽又从宗室远支中选出年仅2岁的刘婴。一个成熟帝国不能保证每位皇帝都有成年儿子，可真正的问题是，西汉没有一套处理连续继承失败的稳定制度，每次皇帝去世，规则都要重新谈判。谁来选择继承人呢？是太后。谁来控制幼帝呢？是太后的家族。谁来发布诏令呢？是掌握宫廷和玺印的人。在这种结构中，谁控制太后和幼帝，谁就控制国家。西汉晚年的皇帝逐渐变成不同政治集团争夺的授权证书，一次幼主，国家还能抢救；连续出现绝嗣和幼主，就不是运气不好，而是继承机制已经进入重症监护室。皇位连续出现空缺，必然有人填补。接着我们进行第8项检查，检查西汉的政治肿瘤。结果发现，王室外戚已经从依附皇权的家族扩散成能够控制人事、军队和皇位继承的庞大集团。汉元帝的皇后王政君先后经历元帝、成帝、哀帝和平帝数朝，长期处在皇太后和太皇太后的最高位置。皇帝不断更换，王太后还在，大臣不断退休，王家还在，其他外戚会随着皇帝死亡失去靠山，王室却可以凭借王政君长期留在权力中心。汉成帝时期，王氏兄弟多人封侯任职，汉哀帝即位后，王氏暂时退场。汉哀帝一死，王莽马上被召回。这说明西汉后期的最高权力已经不再稳定地属于皇帝，而是在几个外戚集团之间流动。王莽真正厉害的地方，不只是有野心，而是懂得把野心包装成道德。王室其他成员奢侈张扬，王莽偏偏表现得谦恭节俭。别人争夺财富，他主动退让；别人依靠皇亲身份，他广泛结交儒生和名士。他不断让天下产生一个印象：刘家虽然还有皇帝，但真正像圣人的好像是王莽。汉平帝去世后，王莽选择年幼的刘婴，没有立即称帝，而是先以周公辅佐成王为理由，成为摄皇帝。他不是一下推倒汉朝，而是先成为汉朝最重要的大臣，再成为唯一能够主持国家的大臣。先证明没有他，国家无法运行，最后再证明，既然国家已经由他运行，皇帝姓什么似乎也没那么重要。所以西汉不是被王莽强行杀死的，他是先把心脏、血管和神经交给王莽，最后才发现病床旁边的人已经开始填写遗产继承书了。不过王莽要真正称帝，还需要一套合法性。最后进行第9项检查，检查西汉的大脑和思想系统。结果发现，西汉用来证明自身合法性的经学理论
最后反而为王莽改朝换代提供了一套剧本。汉武帝以后，儒家经学逐渐成为国家意识形态，皇帝不再只凭血统和武力统治，还要证明自己符合天意、礼制和道德。这套理论可以约束皇帝，却也提出了一个危险问题：既然皇帝的合法性来自天命和德行，那么一个无力维持秩序的皇族是否还应该继续统治呢？既然古代有尧舜禅让，周公又曾辅佐幼主，那么一位被称为圣贤的大臣是否可以先代行皇权，再接受天命呢？王莽把这些经典全部变成了政治工具，祥瑞不断出现，福命不断上报，官员不断歌颂他的功德。他从贤臣、安汉公、摄政者一步步转化成君主。他不是先宣布篡位，再寻找理由，而是先建立自己应该拥有最高权力的道德共识，最后才完成姓氏更换。这正是西汉最讽刺的地方。汉朝用儒家道德包装皇权，王莽却用同样的道德语言证明刘氏皇帝已经没有存在的必要。王莽篡汉并不是儒家思想的必然结果，但西汉后期的政治语言确实让一次权力夺取看起来不像造反，反而像完成经典中早已写好的历史程序。9项检查全部完成，现在正式宣读本次西汉死因报告。患者姓名：西汉，出生时间：公元前202年前后，死亡时间：公元9年，王莽代汉，建立新朝，病龄约210年，主要病症：小农基础流失症、军事财政后遗症、税源结构性贫血症、土地兼并代谢障碍症、皇权个人依赖症、宗室功能退化症、皇位继承失调症、外戚恶性增生症，以及经学合法性反噬症。直接死亡原因是汉成帝、汉哀帝、汉平帝连续出现继承危机，刘氏皇权无法稳定传承。汉平帝死后，王莽控制幼主刘英，以摄政身份掌握最高权力，最终于公元9年称帝。深层死亡原因是西汉建立了一套依赖独立小农、户籍财政和皇帝个人权威的中央集权制度。随着土地向豪强集中，越来越多人口脱离国家直接控制，帝国税源与社会财富逐渐分离。政治上，西汉削弱诸侯和丞相，消除了皇帝之外的稳定权力中心，却没有建立皇帝失能时的替代机制。连续出现幼主和无嗣皇帝以后，皇太后及其外戚自然成为摄政核心。最终，王莽不是依靠战争摧毁西汉，而是利用外戚身份、摄政制度和天命话语，逐步继承了皇帝的全部权力。西汉的历史遗产有大一统郡县制度、编户齐民体系、察举制度、儒家国家意识形态、丝绸之路、盐铁财政、统一货币、中央监察体系，以及中国古代帝国治理的基本框架。最后，给出本次西汉验尸的毒史诊断：西汉最大的成功是把权力集中到了皇帝手里，西汉最大的失败也是把权力集中到了皇帝手里。汉高祖担心诸侯造反，后世不断削藩；汉武帝担心大臣掣肘，又把决策收进内朝。经过200年调整，皇帝终于成为帝国唯一无法替代的中心。然后西汉遇到了一个最简单的问题：皇帝不行了怎么办？
西汉没有答案。皇帝年幼就找外戚，皇帝无嗣还是找外戚，皇帝突然死亡继续找外戚，外戚从临时保姆变成长期经理，再从长期经理变成实际老板。王莽不是西汉制度之外的意外，他是这套制度在连续出现幼主以后计算出来的最终结果。土地兼并、财政困难和豪强崛起，没有在公元9年直接推翻汉朝，却让刘氏皇权失去了改革能力和社会基础。普通人仍然需要一个帝国，却未必在乎帝国究竟姓刘还是姓王。官僚仍然需要一个皇帝，却更愿意支持真正能够分配权力的人。所以西汉不是被匈奴打死的，也不是被农民起义立即推翻的，更不是因为王莽突然胆子变大才死的。他死于一个高度集权帝国最隐蔽的风险。当所有权力都来自皇帝时，一旦皇帝失去行为能力，谁控制皇帝，谁就是国家。当皇帝小到连自己的名字都不会写时，替他拿笔的人迟早会把诏书写成自己的登基令。而王莽只是最后拿走了皇位，但在他拿走皇位以前，西汉已经亲手把整个国家交给了他。好了，西汉验尸完毕，这份朝代死因报告正式归档。我是你们的读史官诸葛不亮，欢迎点赞和订阅频道，再会。